三三，我说小晴啊，我过两天我把三三带到城里带走几天，然后第二天早上三三就不见了，第二天早上就不见了，到现在没出现，昨天早上到现在。对，现在有一会儿时间，我回去看一眼三三回来没有。哎呀，其实我就是潜意识感觉，就是三三就是没走远，真的我就是这种感觉。而且，刚才有很多那个微博上面私信我嘛，加上我问了一些那个朋友，他们说这个猫还真能听得懂，他们有过这样的经历。就比如说这个头天给这个猫说要绝育，第二天这个猫就躲起来了，找不到了。我也不知道啊，我那天晚上我就给尔晴说，我原话是这样说的，我说晴晴啊，我说过两天那个爸把三三带走几天，我说就去那个绝育去，然后跟你似的，然后做了绝育手术以后就好了。他当时也没表示什么态度。然后凌晨2点起来之后，然后两个猫都不在了，然后三三就现在一直没出现。唉，果然还没有回来。你看，三三嘞，你也不着急啊？你听我讲，二青，你听我讲来，你听我讲，二青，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我前两天其实是跟你闹着玩的，你知道吗？我把三三带走，带哪去啊？我怎么可能我谁也不带？我说三三我不带走，你知道吗？我带哪去？我怎么舍得让你离开三三呀？对不对？啊，跟你闹着玩的，你还真信了？我这么闹着玩的，你细品。老秦过来，过来下来，爸跟你说啊，你听我讲，我怎么可能把三三带走呢？我怎么可能？我带哪去啊？啊，三三，你说这孩子你不怕他挨饿呀？从小就在蜜罐里长大的孩子没挨过饿，就是2天没回来了，你咋整？是不是啊？我闹着玩的，你还真信了？我怎么可能把三三带走吗？我带哪去啊？是不是啊？啊，那小呼噜打的啊！你品，你细品，知道吗？啊，我爸爸说的有没有道理？我带谁去啊？是不是啊？我知道你不知道，你也不知道三三在哪里，我就是跟你说一声，是不是啊？你说这孩子是吧，也不听话，让妈妈和姥爷担心，对不对？人家说儿行千里母担忧，那这孙行千里，这老爷不得更担忧吗？这是不是啊？是不是这个理啊，宝宝？那个小手手，你看倔强的，你小手手，你看小手手，倔强的。不是，哎，你可能听岔劈了，你是不是听岔劈了呀？我说的是把渣渣菊带走，你不喜欢菊菊吗？我把渣渣菊带走，是不是啊？我说把渣渣菊带到城里去，带走，是不是啊？你听岔劈了。三三的孩子是，哦，不是说你听岔，三三这孩子听岔劈了，是不是往心里去了他呀？哎，你说这孩子，是不是晴晴？哎呦我这正给尔晴上了思想教育课呢，突然间这个车要开车了，赶紧回来。我现在又有几分钟的时间了，刚才太匆忙了，再回去看一眼。哦，我知道肯定不可能回来，我都已经做好三三也就是这2天不出现的准备了。我今天下午其实我没睡觉，编辑完视频，我沿着这个铁路走了一圈，走得很长，就是你懂我的哈，我都喜欢往最坏的方面想，但是什么都没发现。所以说可以排除在铁路上的事情，然后再排除一个就是发情，因为它太小了，它5个多月，而且发情之前会有一些症状，说这个可以排除。被人抓走可以排除，因为它很敏感，就别人抓不到的，就除了我能抱，有时候我也抓不到。这3个排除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耳情藏起来，就是听说我绝育的事，这个可能性极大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它自己出去玩去了，因为现在慢慢大了嘛。但它是一个母猫，它也不存在去划地盘、去闯荡社会什么之类的。贪玩，耳情也不会允许它走的，对不对？因为耳情特别宠它。再偷摸摸过来看一眼，看耳晴在不在。哎，我耳晴也不在了，耳晴干啥去了？是不是走三三去了？送吃的去了？哎，你又把他衣服给脱了，你。哎呀，好来，呵就不喜欢让一个穿衣服。你们乖乖的啊，我还没下班呢，还有几个小时下班，下班遛你了啊。九九过来，九九，快点来，过来，过来。
过来，过来，啥？绝？好好。啊，过来，是老爷，珊珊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，珊珊？珊珊，过来，珊珊，来，是老爷，珊珊，猫咪，过来，珊珊，过来，过来，珊珊，我的珊珊呀，珊珊，过来，别走，珊珊，珊珊，是老爷，过来，宝宝，珊珊，你怎么在这里出现了呢？过来，珊珊，过来，是老爷了，过来，宝宝，过来，宝宝。老爷想死你了，宝宝，过来，珊珊，哎呦我操，完了，小的，过来，珊珊，过来，珊珊，咱先分析一下这什么情况，来给我说，小强，到底什么情况？手被挠了好几个口子，都破了，还在流血，哎，不管了，你姑娘，你这什么情况？是刚才我跟你谈话有作用了，还是怎么回事？你给我说来。不好意思，哈子，刚刚踢了你哈，因为刚才哈士奇太兴奋了，我抱着珊珊过来，他跳过来之后，珊珊又吼了一下，我就生气，我把哈士奇踢飞了。没办法，因为我怕珊珊挣脱。什么情况？阿强，给我说来，阿强，什么情况？啊？他在办公室出现的。珊珊从小到大从来没去过办公室，从来没有。要么可能迷路了，要么就是可能被别人关起来了，要么就是他们之间什么计划，我也搞不懂。哇，我这手还在流血，等会儿。不是故意的哈，你刚刚你那么兴奋干啥啊？就因为你兴奋，珊珊又咬了我一口。好了哈。把窗户关上啊，没关上。这两天谁都别出去，谁都别走。我回来再分析，我还有半小时下班。哈士奇，走，哈士奇，走，我们下班了，快走啊。OK， 我下班了。谢谢这姑娘过来接我是吧？没生我气，我这现在都有点云里雾里，你知道吗？我说现在我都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了。珊珊，你到底经历了什么？咱一会儿再说，你冷静，一会儿再说。就是我不知道从何问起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尔晴，你知道珊珊去哪了吗？尔晴她可能知道，可能不知道，因为他们动物不会说话。我之前我猜想的是珊珊可能会在后山的某一个角落，我没想到她会在我的那个办公室出现。回家的感觉好不？好不好？刚咬我的时候呢，咬我好几口子，还挠我。怎么样？放心，爸答应你啊，行不行？爸答应你，爸刚才跟你说的都是真的，行不行？不带珊珊啊，不带珊珊，不生气哈。先哄一下尔晴再说。首先呢，咱就分析啊，珊珊已经2天没出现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刚才我回来的时候给尔晴谈了一下心，然后尔晴不在宿舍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回办公室，珊珊出现了，这个关系链就是很说得通。但是说不通的是，珊珊为什么会在我办公室出现？那就说我办公室那个地方就没什么人烟，就是可能只会在后山出现。那就是说，珊珊有可能是自己出去闯荡世界了，然后自己迷路了。其实不管怎么样，回来就好。这样，也不知道尔晴现在是不是开始烦他了？那应该不应该呀？那是你亲宝宝是吧？是不是啊？晴晴。疼！哎，搞不懂你们之间的关系，也搞不懂是为啥。对，打他尔晴，打他，他离家出走了不乖，尔晴，打你都不乖的珊珊。对，打他，离家出走，不听话，淘气调皮，是不是啊？让妈妈和姥爷担心，是不是啊？我操！好。跟你说，尔晴啊，如果是
你是单纯的想让珊珊出去历练一下，让她成长。我说真不需要，咱们家有吃有喝啊，知道吗？让她做一个小家猫，做个宝宝就可以了。这次我不管什么原因，以后不许再离家出走了，你们两个都不许，什么听到没有？不能再让吓我了。哈士奇准备夜宵，罐头、狗粮、牛奶粉。谁叫的呀？谁叫的？小五，小五，现在会汪汪叫了，现在小五。不叫，别叫，别叫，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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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叫。啊，哎呦，明白了啊。别叫了，五啊，听话，睡觉啊，吃吧。哦，叫了一晚上，然后2只猫就在床上上上下下。其实我早上醒来这一块睡的是尔晴，然后现在尔晴下去了，尔晴在那儿。晚上做着梦乱七八糟的，因为我昨天晚上睡觉之前，我在看那个小竹子的微博的，那个给我家狗选那个关节药，然后我昨天晚上还做梦梦见那个小竹家那个 Kido， 那阿拉斯加还在我床上，乱七八糟的，他是想出去，因为我知道你想出去，我把那个窗户关上了，而且我这2天不打算让他们出去，因为必保在全员之前万无一失。他妈，你怎么又出现了？我每次说这种话你就在这里啊，行。好快啊！好开心，大早上就打滚啊！哎呀，撒尿快点拉屎！我想怎么办呢？把他们关在，因为我明天回家不能带猫，今天1天，明天1天，相当于要把2只猫关在屋里面2天。我不知道他们会不会发狂啊！好开心，过来拉屎，过来了，别再打滚了，过来，开心，过来，开心，快，去拉屎去，快来。今天不算冷啊，但是没太阳。不过这个早晨还是挺好的，不冷，真不冷。然后小鸟叫好好听啊。为了确定这个万无一失，我把这个拿过来。把这个拿出来，就算干嘛呀？别兴奋啊！就算珊珊和尔晴真把纱窗挠烂出来了，他也出不来呀，对不对？嘿嘿，我真是个机智的小可爱。你俩呢也别骂骂咧咧的，知道吧？你别恨我，干嘛呀你俩？也别恨我，知道不？爸爸也是没办法，你经历了那珊珊离家出走这么一出，我是真怕了。啊，听话啊，晚上啊，别激动。我准备上班去了，乖乖的啊，睡一觉。不要逼逼赖赖，你俩逼逼赖赖也不可能出去啊！这屋里多好啊，暖和啊，有吃的，有喝的，有睡的，床也给你们铺好了。这罐头是给张家菊拿的。